超神奇的工具，太有创意了！看一下这些工具，你见过几个？打磨脚的内部时够不到打磨怎么办？使用这款能够旋转的研磨机，它可以轻轻松松研磨任何难以触及的地方。不规则的拐角铺贴地砖最让人头疼了，用这个超实用的小工具，让测量变得轻松又有趣。它可以轻松地测量任何形状，紧密地贴合后，把每个螺丝拧紧，就得到了需要裁切的形状。沿着边缘画线裁切就可以了。这样小巧又便携的工具，真的是铺装师傅们的福音呀！这个效果真的太完美了。看完直线拐角铺贴，再看下曲面铺砖的神器，有了它，可以准确地跟随墙体形状来标记。比使用人工手抹关腻子要快5倍以上，挤出腻子的速度也要快5倍以上。这是一个带有高效过滤器的真空吸尘器，在切割的时候装上它，可以去除99%的空气微粒，这样工作的时候就不用戴口罩了。铆钉螺母有仅供一侧安装的螺纹，使用这个紧固工具，可以在较为薄的材料上面固定螺母。取出工具就可以安装螺丝钉了，是不是很方便？这个工具由2个可以升降的刀片组成，用它快速切割石膏板非常的高效。加磁和消磁小工具，把螺丝刀放在磁场中，其内部的电子将变成平行排列，让螺丝刀产生磁性。需要消磁时，把螺丝刀放入相反的磁场中就可以了。快速切割机看一下，切割一根钢筋的速度只需要2.8秒。你知道混凝土振动器是如何工作的吗？
它是通过大力震动刚浇筑的混凝土来消除其中的缝隙和气泡，这样能够使混凝土更牢固。这是钻头和螺丝刀2合1的工具，一边是钻头，反向一边是螺丝刀。用它提前打孔，可以更好的贴合螺丝钉。这款无线的手锯采用伞状齿轮设计，让切割的速度更快，并且可以调整切割的角度，垂直90度或者45度切割。看一下钢筋钢管切割手锯，它内部有一个高扭力的电机，可以变速设计，让切割钢管变得非常轻松。安装长螺丝钉时非常的困难，使用长螺丝钉适配器让工作变得更加安全。用凿笋机在木材上凿出方形或矩形笋眼非常的方便，这种链式凿笋机通常用来凿较大的笋眼。固定钢筋需要给钢筋打结，使用工具来操作会更加方便。切钉子最容易砸到手指，这时可以使用一个护手夹。这个护手夹内部有一块磁铁，保护手指的同时夹取钉子也更为方便。汽车轮胎没气的时候一定要及时打气，使用电动汽车千斤顶非常方便。把它连接在车内点烟器上，就可以使用汽车的电力来工作，不用担心使用的时候没有电。车子抬起来后连上打气管，就可以为轮胎打气了。超方便携带的多口径扳手，看一下需要多大口径的扳手，更换多大的头就可以。连接处的内部有磁铁和卡槽，更换起来非常方便。当使用封边条时，你需要一个顶部修剪器，修剪之后非常整齐，更方便使用。师傅修车的时候最喜欢这个小工具，这个磁性工具架可以让师傅在修车的时候拿取工具更为方便。像这样吸在车底盘上，需要什么工具随手就可以拿到，超强力的磁性，完全不用担心工具会砸到脸。这个粉碎架子的名字非常霸气，它是木鳄鱼，用它可以固定不同尺寸的木材，这样切割起来更为方便。不过这切割的是不是太浪费了？这款多功能弹簧工具可以轻松的拆卸荷叶，使用时只需向下拉弹簧，反复2次就拆掉了。冬天最讨厌的就是车窗上的霜冻，用这个清洁工具可以轻松的去除霜冻。虽然很好用，可是我还是想说，其实我都是用开水浇的。大家有和我一样的吗？